夹道欢迎，左边这位民众手机拿得超高，就是想要拍小英，远景拼命喊维持秩序。不过民众实在太热情，这头还有归国华侨拉起紫色布条要跟小英喊话，上头大大写着“我的孩子会回家投票”。就是像我今天就是坐了高铁的站票回来的，也愿意呀。是是是。啊，你如果看到小英总统，你要跟他讲，哦，小英我爱你。 为了投票提早从美加返台，场边还有来自缅甸的支持者，正在马路边举着牌子要亲自跟小英加油打气。台湾100多年哈，真的是我们不要放弃台湾的民主自由，我们年轻人一定要挺台湾。 小英总统所到之处，车队两旁满满支持群众，举牌挥旗夹道欢迎。这头还有人高举希望小英总统连任的看板。看到香港的事件，然后觉得台湾是自己的国家，自己要保护，所以要赶快为了这一票投他。他原本没有休那么多天，他是专程请一个礼拜，再选完再要回日本的。 在日本留学的女学生请假买机票，提前回到台湾，就是希望能够投下神圣的一票，镜头前大方宣誓，表达力挺小英总统的决心。三立新闻陈嘉文、郭颖、SNG 小组台中总楼。